请失手拿。
竟是厨房收纳。指纹识别成功。小贝打开电视剧，帮你找到105部电视剧，已进入地灯感应模式。你好，东东。主人你好，打开茶吧机，主人已开机，水壶取水。好的，取水。天猫精灵，我在，你说。打印英语作业。好的，正在为您打印。开始扫地任务。